啊，你好好猜这个指挥，要死了，没血了。爸，你不跟你借来的，这就是家属呀，你给我讲清清。欢迎，来，请坐。您今年多大了？叔叔，我今年27了。对不起，二姐的弟子。在哪儿工作呢？我在会计事务所工作。哪儿？会计事务所，叔叔。哦，会计事务所，嗯，对，管钱的。是的。好。你这碎嘴子。爷爷，我现在就问你两个问题。带到家里来的那个女人是谁？她跟你什么关系？你都看到了。你不要以为我在部队就什么都看不到，好吧？咱们不是有言在先吗？你自己说的，你在外面怎么玩都可以，但是不能往我家带人。你现在怎么做的？请你给我一个解释。我当然记得，但是这是你小时候我们约定的。现在你已经长大了，你都已经当兵了。你看看你现在身上那个土豪劲儿啊，我当兵又怎么样？起码我行得端，坐得正。你看看你自己，有几个臭钱不知道该怎么花啊。昨天下午带来那个女人，那下巴尖的那能戳死人，每次带来都长得差不多，你自己不觉得烦呢？你跟我嚷嚷什么呀？我跟你妈离婚了，懂吗？小时候你大哭小闹的，有你爷爷护着你，我不跟你计较。现在你长大了，应该懂点事儿了。再说了，这是我的私事儿。我现在就在替爷爷来管束你。爷爷如果正常的话，看到你这个样子，他能一炮轰死你。你是我儿子，还管老子的事儿？我告诉你，我马上就把你所有的摄像头都给你摘了。都是你干扰我的生活。张千进，你敢？你动一个我试试。你什么时候懂得叫我一声爸？我在跟你聊。挂我电话。新兵集合完毕，应到590人，实到590人，报告完毕，请指示。报告，是。消息，同志们，快到年末了，你们的新训期也已进入了尾声，你们的着装也由丛林迷彩换成了荒漠迷彩，我和政委琢磨着，得送大家一个新年礼物。花盆里长不出苍松，鸟笼里也养不出雄鹰。既然你们来当兵，就要时刻面临着祖国的召唤，要召之即来，来之能战，战之能胜。不管你们在干什么，只要听到了集结的号声，你就应该拿着钢枪走向战场。在战场上，敌人不会因为你是新兵而心慈手软，在战场上也没有平分秋色，只有你死我活。全体都有，10分钟后全副武装集合，带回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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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滚！跑马灯！开军，向前看。
连长同志，新训营一连集合完毕，应到七十人，实到七十人，携带95式自动步枪，70支，70支。向前看，向前看。连长同志，新训营集合完毕，应到17人，实到17人，请指示。讲一下，现在要进行的拉链科目是全副武装150公里越野拉链，时间7天，目的提高战斗力，增强凝聚力，突破自我。将考核、比赛、拉链、对抗贯穿到行军的过程当中，听明白没有？7天野外行军，将是对你们新训期间成果的一次全面检验。战场上不分男女，男兵能做到的，我们女兵也要100%完成，甚至做得更好。上级首长，在这样一个特殊的时间节点，让我们的身体和灵魂得到一次特殊的洗礼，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除留守人员以外，必须全员参加。想要成为一名优秀的军人，第一步，忘掉你们的性别，敢于和任何对手一较高下。听清楚了吗？清楚了。咱们祖国的疆土啊，到处都有需要我们捍卫的战场。这区区300里，何足挂齿啊！全体都有，立正，向左转。全体都有，向右转。守备员，出发！前方走，一、二、一。阿姆走。150公里，7天走完，我怕是背不住了。10公里还不到你就累了？我忘了你的鬼哟！我咋的了？你来背向我这个包试一下。哎，我真的是搞不动了，太重了。你不自己找罪受呢吗？你说你买那么多好喝干啥呀？你这小卖部呢都被你买光了。哎，不是我一个人吃，我这不是给大家谋的福利。别吵了，行吗？你们如果走不动，可以到后面去，后面有收容车。同志们，你们觉得我们女兵以后有没有可能上个坦克？当然了，我觉得咱们都有机会，因为咱们九旅啊最不缺的就是坦克。就是什么呀？你们都想什么呢？女兵上坦克，这史无前例啊！之前哪有过呀？可是人家空军、海军都有招女兵的，为什么坦克兵就不能有女兵？我觉得吧，最重要的是有没有决心。对。怪无聊的，我们唱歌吧。唱什么呀？唱咱班班歌。请不要，女孩喊过来，请叫我战士，请叫我战士。怎么越唱声越小啊？什么动静啊？报告班长，是肚子。鼻子挺灵，闻着饭味儿了。肉味儿。肘子。你去当厨子吧。好，今天咱们吃一吃部队的野战食品。哎，让你们见识见识。拿着，一人一袋啊。姑娘们，姑娘，都还好吗？脚有点疼。哎，脚疼。这里的环境肯定比不上我们营区内，但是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坚持。这个是咱们驻训营区的生活展示图，洗澡、医疗、补给点都特别明确，大家分开传阅一下，有什么不懂的问题再来问我。谢谢班长。好好休息，